维持那个感觉哦，再加速，把动作做清楚，冷静呼吸够，带个来够。速度快不代表没有力气，我的意思说你要怎么控制那个平衡。你看你刚刚要速度的时候有点太软，没有 power， 没有动作没有出来，够。不要后退，哎，为什么要后退？对不对？来，睡 ，nice。沉浸在错误并不会让你变得更好，你只要继续做就好。来，下一个，来打准，打准，我不会动，打准，来。你看这个就很好，急慢后追，哎，打，哎，对啊，很好啊。